地球也在寻找自身的平衡。自我是由所有一切所组成的，要去平衡所有。你的星际自我、多维度的自我、男性自我和女性自我的面向，这是一个谐声波。你正开始意识到，你是一个不可思议的整体，允许自己绽放，进入这个完整性当中。没有人能够阻止你，除了你自己。如果你允许自己变得完整，将会有超乎你想象的景象等待着你。你正在发现，你需要情绪体，同样也需要自己的男性面向和女性面向。你需要所有你被赋予的，以便在地球上生存，并理解地球上所发生的事情。请务必意识到你生活时代的重要性。正如我们和你在一起，未来你们也会经过考验。当时机到来的时候，去教导别人。通过感觉，你们能探索非常多，因为你试图解决问题，并整合内在。为了展示你怎样不完整，你创造了看似存在于外在的巨大分离，好像外部的剧情是一个强大的男人在对抗一个强大的女人。哪一位会输？谁对？谁错？内在的剧情又是什么？这外在的镜像反映了你内在的什么影像？你必须融合男性和女性的面向，才能整合多个维度的自我。你不会停留在已经进行了数千年的男女对抗和分裂之上。谁创造了男女之别？是造物众神，他们给你建立了这个范式，并煽动这些频率。男性和女性分裂的故事很好地服务了他们，因为它可以制造混乱。从最近的5000年以前起，男性的震动变得强大。为了慢慢认识自己，他们完全彻底地与以前的掌权者决裂了，也就是与母权运动和女性决裂开来。女性通常是通过直觉和感觉来做事情的，男性也有很长的时间拥有直觉还有感觉，但是通过最近的这次分裂，他们不再携有感觉。有一次巨大的分裂，地球上的男性和女性之间产生了极大的冲突。为什么？这是一个设定，造物众神设立了这些，他们控制了地球，侵夺了实相，通过情绪层的混乱，喂养、滋养自己，保持他们的活力与运转。地球在各种精心编制的运动和计划下，产生越来越多的情绪混乱。人类越涉入这项运动，就越可能多地制造出情绪的混乱。造物众神挑起了这些运动，让你们之间产生互相的冲突。为了打破这一范式，正如你们的使命所召唤的，你们必须改变许多分裂了的结构。不管分裂是男人和女人之间的，白人与黑人之间的，还是东方人与西方人之间的，你们都要去改变它。作为光之家族的一员，来到地球，特意进入那些典型的状况之中。正如我们说过的，你这样做是为了理解大众，通过内在转化，从而为集体转化能量。一旦你完成疗愈还有连接，你就不只是疗愈了自己，而是整个人类和大众的心灵。脱开你的个人剧本，意识到那只是一个象征，看到自己作为一个女性
在寻找自己身份的时候，男性的身份如何看上去似乎是在压制你。你要学习如何从内在整合这些身份。当这一整合发生于内在，它会自动地体现在外在。你在地球上的旅程，其中一部分是疗愈男性对女性的主宰。你不要把你处理的东西看得过于个人化，那也不是你个人的负担。你遇到的这个问题，整个宇宙都有。你们每个人携带的能量，都可以解决集体意识的一部分。作为光之家族的成员，你们都有各自的转世特长，也就是你们的老本行。在那些最能代表你和激发你的领域，那正是你们的与众不同之处。作为光之家族的成员，你们需要分散开，去熟悉怎样身为人类需要覆盖所有体验的频率范围，以便从细胞水平理解有多少需要改变，无力的感觉有多深，人类的意识当中又遗失了多少女神的能量。记住，你是被频率锁住的，在进化中的存有。你的使命就是把人类带到能够有意识的加速进化的那个点。当你被频率和 DNA 的操控锁定，你就只能传播某种特定的频率，会有自我的冲突，而且似乎会有更多的分离。当你变得更加完整，就不再会以这种方式去分别事物。你会将所有的事物都看作体验的一部分。有的时候，你过度沉迷于人类的体验，忘记了来到这里的目的。作为光之家族的成员，你们是来转化人类的，而一旦你脱离了人类的剧情，就不会感觉那么受困和受害了。你将会了解，你所处理的是集体能量，所以从集体意识上来讲，如果你能认识到内在的自我，就会发出男性和女性面向都能与之和谐的新震动。每次你感到似乎有了进步的时候，你确实是，不要低估了自己的进步。你评判自己或者评判别人的时候，是在降低自己的频率。要去看到你们从每件事当中学习到了什么。冲突源自你内在的男性和女性面向，你还没能整合内在的男性和女性面向，而数以百万的其他人也面临着相同的问题。对自己仁慈和耐心一点。当你内在的男性和女性之间建立了合作，你就可以与地球上的人合作，也可以与太空中的存有合作。所有的这些人都是你自己。